你就把它踢成侧睡的姿势吧。晚上睡觉的时候侧睡会比较好吗？网络上有人说侧睡的时候睡眠品质会比较好，那另外有人说因为胃在左边，所以左侧睡的时候比较不会胃食道逆流。而就我们过往治疗打呼跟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经验呢，在睡眠内视镜底下可以看到侧睡的时候舌根会往旁边倒，而且也比较不会阻塞呼吸道，打呼也会比较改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的枕边人很会打呼的话，你就把它踢成侧睡的姿势吧。没有啦，是稍微推他一下，让他侧着睡就好了。可是医师，我听说侧睡反而打呼更严重当然啦，有时候会有例外。像我最近有一个病人呢，他的打呼侧睡的时候反而比平躺的时候更大声。我们发现他的扁桃腺一边各3cc，扁桃腺大的人呢，他在侧睡的时候，他的扁桃腺就会从上面掉下来，压住他的呼吸道，让他的打呼变得更大声。追踪徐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